这绝对是货真价实在新北消费的郑小妹妹餐饮摸彩得到这样的一个奖项，恭喜您郑小妹妹。一名国小女童抽到电动车特斯拉大奖，新北市政府在疫情期间为了刺激民众消费推出发票满额抽奖活动，缔造145亿元的商机。幸运儿是由新北市长侯友宜在昨天抽出，原本市府人员打了好几通电话都没人接听，后来发现原来是郑小妹妹在上课，无法接听电话啦。特斯拉大奖将由女童的法定代理人带领。突发中心新北报道。